天宝十四年，公元755年，杜甫从长安来奉贤，从前头这石桥上路过的时候，写的“朱门酒肉臭，路有冻死骨”。这地方是蒲城八景之一，漫泉映月。现在漫泉河的水干了，只剩下石桥了。这桥始建于唐代，唐代的时候是长安到奉贤的官道。看桥上这石刻，过去时候这桥上热闹得很。这是个三孔石桥，每个桥孔上都有一幅字，这上写的“水天一色”。这四个字只能认得两个，煞月煞清。这四个字能认得景、梁、丽、季。直接导航漫泉河石桥就能到这地方，在蒲城县西边4公里。走，他从漫泉河石桥上过一下，然后去下一个蒲城八景，蒲城县东边的文塘万峪。导航蒲城文塘群，快到终点能看出这宝塔。这宝塔叫海元寺塔，也叫文塘宝塔。文塘万峪的温泉就在这下头洛河边。这是北洛河，前一向洛河涨水就涨到这地方了。下头挖坑就是文塘万峪的温泉。这就是蒲城八景之一，文塘万峪的温泉。可能是前阵子涨水，沙子们全年埋起了。以前这地方有好几个泉眼，冒的都是温泉水，冬天都是热水。这现在叫沙子埋了，看啥时候能好。看一下，就在这桥底下。前一阵子落河涨水，水确实大得很。你看看这河滩，冲到了多少石，水都涨到啥地方了？天王盖地虎，宝塔镇河妖。今儿日记就说到这的，像风一样自由。